难做了。谢谢哦，暖暖，谢谢暖暖，谢谢阿 K 啦，谢谢萨库拉桑，可萌啊，谢谢企鹅，谢谢白圆圆，谢谢阿蠢蠢，大家晚安啊，可萌啊，剪刀石头布。我发现我反射神经是不是都会出剪刀啊？你是出什么？嘿，你出布。晚安。今天是沙林吗？哎，其实我发现它还蛮像，它还蛮像短一点的双马尾的吼。刚刚是不是有人说是双马尾 ？Hello， 阿西啊，手手准备，准备，立马准备，我好了 ，OK， 就位，谢谢 ，Loading， 啊啊，哎有哎，天小破。哎，天啊！现在主播要抢红包这么难吗？这里的太阳，你的太阳，在你的心里呀，在你的心底呀。远的远方，都有我在身旁。夜雨苍生玉案，别人的还好，你的好。你的特别难，你说红包吗？那我应该要去别台抢了，对吧？谢谢少凯，哎，好开心哦！少凯今天称赞的不是口红，今天会到十点，一样是九点开，就是十点左右关了，嗯，大概吧。面面，你看我的头像像不像你？我看到哦。那个叫做什么？那个牛什么家吗？那个牛奶糖，那个牛奶糖。伏尔加，对，伏尔加叫什么 ？Pico 还是 Poco？ 你的十点左右是指十点半吗？没有，十点零零分左右。谢谢七月，谢谢七月的康乃馨。其实我到现在还欠我妈妈母亲节礼物，所以我还要花一点时间。有看过不二家的都市传说吗？没有哎、欸。什么？为什么什么东西都有不嘟嘟都市传说？要还是这还是要看官方 FB 的哦？是不是说 Hello 叔叔肉肉我疯掉，肉肉我直接疯掉。请问雅安家牛奶糖要上哪买？雅安家还没有出牛奶糖，但是我们有出牛轧糖。大家应该知道牛轧糖的故事吧？小叶晚安，飞圆圆谢谢，就是呀。所以我今天真的很像，啊，不二家有什么歌吗？不二家好像没有歌，我找一下有没有其他的图可以学不二家。但我记得他们的那个。有一个什么很好吃，是什么很好吃啊 ？Hello， 比豆豆豆豆，哎呦哎呦，勾到了，勾到就乱掉了，好吧。不过家头发正式宣告失败，它掉下来了。晚安啊，唯一坐标 ，Pico 酱，对呀 ，Pico 酱，好哥晚安啦。的怀抱，爱上你就像牛奶爱上了面包。我找找开口讲，不二家的棒棒糖事件是恐怖故事，真的吗 ？Hello， 明旭晚安 ，Hello， 阿顺，霞寻小羊晚安，21881314，这个等一下，这个又是本人吗？还是别人 ？Hello， 海绵宝宝的终极粉丝，哈哈，情敌面面，草莓酱，你什么时候转攻小慧了？面面的抖音影片，大家请问一下，大家会绑了吗？大家会绑日系双公主卷了吗？卷起来！他的可是他有发带耶，我好像没有发带，我有发带，可是好像不是这个颜色。哎，发带在哪？晚安。哎呦。那一只表，七七我爱，唯一坐标，心思还需要花多少？
有点松。占你的怀抱，爱上你就像你，可是我只有一边呢。哎呀，这边还掉了，可恶！我决定拿我妹的头发来试一试。哎，千万不要！你会不会明下次握手就真的手就不见了？变得一卡。我刚刚看到一个粉，你之前就跟我说过一模一样的话了。你摸我摸一摸，哒啦哒哒。Hello， 好大一把枪。你就叫枪是吗？牛奶爱上了面包，今天很不对称，只有一边的蝴蝶结，空风啊，刚刚好，是祝福不是祝福？牛奶爱上了面包，很久没有看到雅恩妹了。就说上一次，上一次出现是在拉握手会的时候，对不对？好吧，夏日祭典还是握手会，我有点忘记了。Hello， 功夫神拳晚安。还有缎带，对，但是这是临时加的，所以我没有另外一边，怎么办？我只有一边的缎带，我回家才有两边。等等，北远远，你的心之光也太久了吧？将巨大蝴蝶结。只有一边，好奇怪哦！我要把它拔掉，然后我的头发就掉。哎，卡罐了，我卡罐了！你一次送了二十几个，不像，可恶。他怎么做到舌头在这么？晚安，有人看得出来我在干什么吗？这杯我是谁也不所谓。Hello， 方叔 ，Hello， 佛山无影脚。我终于找到第二个也会功夫的人了。你现在是要找我踢馆吗？还是要 PK？Hello AKM 改变，今日も可愛い、ありがとう桜さん。今日も桜さんが好きです。就今天不送就过期了。心之冠有期限哦，不小心咬到舌头就好笑了，我才不会。饼干广告，不会加不止饼干吧？用力伸舌头舔鼻翼就可以做到。人家说努力伸舌头舔鼻子的话也会瘦，你知道吗？但我没有这样觉得。什么什么什么？方叔那一段英文我都看不懂。冷什么？嘿。我是不是应该要把一边放下来，因为我坐着的时候衣服带子都会掉，所以等等哦。哎，我就说你勾到头发了，在女仆店玩的意思，真的假的？我到目前为止只去过台湾的直视咖啡厅，没有去过女仆咖啡厅。我放下偶包啊，我看起来偶包很重吗？如果很重，那就是我做到了。Hello， 小可爱国秀，杰心有请面面母亲节大餐吗？他记得母亲节是哪一天，我就谢天谢地了。会。我是谁？他叫我们跟你打招呼。谁？谁？面面偶偶抱的下海绵宝宝，你是谁？是谁准许你说这种话的？
轻得像无物，偶包重到你看起来五十斤。对啊，我有五十斤，你看我手伸伸不起来，我最高就到这里了，所以我是一个很有偶包的人。噔噔噔噔，我想要找开心的歌。哎，为什么李佳丽现在一直飙我？李佳丽到底发了什么？为什么他的现实动态一直飙我？噔噔，跟女仆 U 推广我，真的假的？小一晚安啊。奥索杨雄你是怎样？奥索，哎哎哎，你们有没有听过？你们有没有听过一个笑话？感觉你们就有听过那个笑话，就是有一天啊，那个有一只慢慢鱼跟一只大鱼的故事。栗子不是在看伯乐吗？所以他现在在伯乐台吗？那是谁飙我？更可怕了。哎，太早笑了，七七。不是大鱼跟小鱼，不是大鱼跟小鱼，是大鱼跟慢慢鱼。Hello， 浩毅，晚安。就是有一天啊，有一只大鱼，然后遇到了一只慢慢鱼。对 ，Joker， 豪哥，你可以猜这是谁的版本了。然后那个时候啊，就是大鱼它都是吃其他鱼嘛，就是它都会吃其他鱼当它的午餐、早午餐、早午晚餐。然后那天它就遇到了一只慢慢鱼。然后慢慢鱼就是，等一下我要好好讲故事。然后慢慢鱼他就讲话就很慢很慢。然后呢，有一天他们相见之后啊，大鱼就说 Hello 慢慢鱼，然后慢慢鱼就跟他讲说 Hello， 然后大鱼就跟他讲你知道吗？你知道我最喜欢吃什么鱼吗？然后慢慢鱼就跟他讲说，我不知道。然后那只大鱼就说，我喜欢吃讲话很慢很慢的鱼哦。然后慢慢鱼就回答他说，哦，走。电线员只有你捧场耶，谁给我翻白眼？哎，不好笑吗？哎，不好笑吗？谁刚刚说避免尴尬就先走了？明明就很好笑，奥索。冷色，你不是、啊？这十年前有个妹妹跟我说过，君汉，说不定十年前那个妹妹还是我。又今天那么可爱，贝，你是不是太久没来看我了？第一次听的品品还好笑一点，品涵哎，品涵是冷笑话担当王哎、欸，大家不要小看他的那个哎，他之前美人鱼的那个是什么戏？什么戏？忘记了。你跟镜子里的自己讲笑话吗？我怕我会被我自己冷到，所以我还没有这样尝试过。Under the sea 啊，对了 ，Under the sea。谢谢大家，你们很棒啊！你们都会记得大家讲过什么冷笑话。你讲完之后，我的日哎，等一下，我们不能打广告，日立冷气压缩机就结冰了。应该等你穿朱诺的女仆装才会更可爱。哇，这个不知道有没有机会哦。朱诺的女仆装可能有一点点的小小的、小小的挑战性。哎，很棒哎！我觉得如果我常常讲笑话，可以有助于大家不要开冷气做环保的时候的话，我会尽量跟大家讲笑话的。我对妹妹是真爱就不出场了，好感动哦！可是讲完冷笑话就是希望被吐槽，对吧？哎，不行，我不是这样的人设，请大家好好的爱我，好好的疼我，不要欺负我。对北极熊很有，对啊，我对北极熊，对，超级想要讲对北极星，我对北极星也很友善啦，北极星赞，我代表全世界的北极熊感谢我。喂，哎，北极熊讲什么话？北极熊讲，Hello 轩轩啊 ，Hello 虎尾哥，小鸡文安。虽然是粉丝滤镜，但不是什么都能冷的。哎哎，我以为粉丝滤镜可以跟墙一样厚，说
飞机上讲哦是啊。Hello 豆芽晚安啦、啊，又见面了。哎，等一下，豆芽已经到金星星了耶，但是你到底谁？我到底要叫你豆芽叫到多久？西安晚安，布斯晚安，马婷晚安，呆呆晚安，真真。Hello 据点，你那是愚人战士，愚人战士是什么？白吉兄弟，哎，刚刚豪哥有猜出这是谁唱的版本吗？我到底是谁？我今天穿这样不像北极熊吗？我很白啊！哇，真真，你好久没说话了，你是不是好久没有说话了？你就算说话也都不是在直播间讲话。思源晚安，大宇晚安，你好，我是豪哥，你好棒。你好，我是南极来的，这里很凉快，不怕你的冷笑话。Hello， 南极企鹅，请问你是什么种类的？你可以搜寻魔兽世界愚人的叫声，魔兽世界愚人的叫声，魔兽世界愚人，愚人，愚人节。哎呦，哎，不行哦，看起来是什么有阴影是吗？等一下，人家说会有阴影哎，我小声一点。有一个很可爱耶，人肉啊，哈哈，人，嘿，我发现我听得懂，你们听懂了吗？我要去看一下下面有没有翻译，好像没有，所以听得懂的只有我吗？那企鹅怎么叫？哎，我知道企鹅 penguin， 哎，之前那只叫什么？哎，不对，我知道是摸摸抱抱。那企鹅怎么叫？企鹅我记得也会叫。我最近加速，我是不是已经多国语言厉害到你们已经听不懂了呢？哎，你很会讲愚人语耶，废话，我就是一个 international 的存在。摸摸抱抱。我最近好像真的很少说话，真真是超级少说话。真真，你最近都去哪儿了？企鹅啾啾，那是魔人啾啾，魔人啾啾。Hello， 克里西 S， 当当当当当，谢谢小啾的啾啾啾啾。企鹅不是呱呱叫吗？我想一下，企鹅怎么叫？企鹅怎么叫？What does the penguin say？ 叮叮叮叮叮叮叮！哎呦，有人写企鹅跌倒哎，企鹅叫声，企鹅叫，我要听真的企鹅怎么叫。哦，日本动物园吗？手机看比较少，哪天开窍了，我可能就会变话痨了啊！那功课比较重要，真的还是偏忙学业好了。我等握手会的时候再跟你聊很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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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天，不然我就偷偷去看你直播也可以。不然哎，去何恩姐的直播是不是也抓得到你？你在那边 discovery 哦，我不是 discovery 好吗？我是 discovery。大家好，这里是正常的偶像直播，正常的偶像在哪里？我怎么没有找到？你看到了我看不到的东西。Disco
Very， 大家好，这里是 Discovery 台。面面多听动物的叫声，下一个怪医杜立，杜立面，怪医杜立面，怪医杜立，怪医杜立面是个什么概念？请问现在平常叫做怪医杜什么？整什么整肠的偶像？整肠是要跑厕所吗？恒恩姐的直播可以找到哦，我也好期待。那这次握手会你有办法来吗？改到627、628了。杜立德，我跟你讲，我最近少女咖啡腔中毒，我现在看到什么德，我只会想到浮士德，然后我心情就不是很好。Hello， 贤仔，哎、欸，蛤蟆，谢谢蛤蟆，蛤蟆晚安。我一定是太久没见到偶像了，都产生幻觉了，对吧？对吧？你什么时候有产生一种你在看偶像的错觉啊？好坏哦！糟糕，我忘记我今天那个，我放的那个抖音的影片的音乐是什么？让我想一下，怎么唱来着？我忘记了耶！不要提浮士德，郭阿杜德，杜德。杜德伟不是以前的，不是以前，但是是不是有一阵子他出了什么歌？脱掉吗？是吗？你在那边笑什么东西？你很奇怪耶！等等，单细胞为什么被标了 ？Hello， 单身号 ，Hello， 咪嫂嫂，谢谢小咪嫂嫂 ，Saki 文啊，哦对，吃货，哎，阿成太专业了，就呢。对，杜德伟脱掉，痛痛的车祸啊！阿策你好棒哦！我齐越，对我就是忘记了。他已经固定不住了。该走的都留不住，他就一直往下跑。不要再叫我吃货，还不是因为都是你宠着我。饼干糖果每一堆，奶茶的咖啡都是你惹的祸。突然变成了吃货，还不是因为你说你多爱我。说什么外表不重要，都羡慕别人家身材好。好像有点乱，我试一下。哎，怎么办？我不想救了，因为今天有两根。面面抖音拍的那个发型，平常常用吗？之前见你们的时候有用过啊。对吧？你脱掉我报警，报警处理。才不会让你报警处理呢，我要直接把你拖回家。现实是这样的哟，这样不可爱吗？大家都说抖音的很可爱，都没有说我可爱，不可爱吗？不要再叫我吃货，你宠着我，我买一堆的货。爱我，外表不重要，别人身材好。虽然脾气差，但看到他就开心。虽然记性差，但吃饭绝不会动心。我找不到歌词。很伤心，但跟着你，只为你分享私藏的甜蜜。不要再叫我吃货，还不是因为都是你宠着我。糖果买一堆，奶茶点大杯，都是你惹的祸。突然变成了吃货，还不是因为你说你多爱我。说什么外表不重要，又羡慕别人家身材好。哼，说什么外表不重要？你们，Hello， 王祈福，谢谢。
且富士康乃馨。没有抢，只是都结账了。好，那我也要饼干糖果买一大堆。然后我不喝奶茶，我想想，我喜欢那个冬瓜冷露加珍珠，谢谢。喜欢你，喂，我什么都没做，就是因为什么都没做不可以啊。今日もうるさくてよかったね。全然よかったじゃないよ。这是称赞吗？うるさい是称赞吗？哈？两倍糖的吗？我不知道它有没有两倍糖，它有加两倍糖吗？这我喝起来就会变两倍糖啊，我不用点两倍糖了。今天的发型很可爱，今天是 Pickle 酱，今天是不二家。这样子，可是不二家又没有手饰，我怕脸不像。今天感觉像小女孩。Hello， 那平常像什么？平常像小男孩吗？平常像大女孩？不可以，眼球要往旁边看。叮，面面的上面是琪琪吗？对呀，琪琪弟弟的琪琪。哎呦哎呦，你不要翻面。哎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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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样是不是看不到啊？嘿嘿。惊不惊喜，意不意外？平常像大叔是怎样？我看到了哟。不要以为我看不到哦。北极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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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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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来了。这样，晚安，尾鱼。Pickle 酱说吧 ，this 平常是有点可爱，今天是超级 cute 啦，所以我变得 international 了。我变从可爱变 cute 了，好，我听懂了，我就说我可以沟通吧。亚麻仁布，谢谢你的亲子卡，谢谢真正的大布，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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布。为了真真，我会更努力尝试新发型的。我先帮你试。为什么佳丽又在？为什么佳丽又提起我了？这个 IG 是发生什么事？我会耶，草莓酱，呜呜喂喂喂喂 ，limbosas， 呜呜喂喂喂喂 ，limbosas。我很想看真真尝试各式各样的发型。因为他很可爱，对，我感觉到库里爱我。虽然说库里现在已经在播了台，对吧 ？Hello， 田中弟弟王，面面在学企鹅吗？我刚刚，我刚刚说了什么？没有，我刚在学一个那个，我忘记他是什么什么哪一国人了耶。我记得之前网络上很流行。就是他会问说 ，How's your name？ 哦、oh, ，My name is Wolverlimbosas。对，就是那个，就是标记重播一次，但是他重播了三次了耶。害我好好奇，好好奇哦！我可以满足我的好奇心，然后现在离开直播吗？但是我不一定绑得起来，直接变鸟窝。没关系，我绑了四五条橡皮筋，不然我也像鸟窝，而且它还一直掉。好生气哦！欧布家族是什么？欧布家族奥特曼我只查到了奥特曼是发生什么事。虽然脾气差，但看到红果就开心。我姓欧布，名字也是欧布。你还没问他的中间名叫啥，我怕主持人听到了会，啊？
Well, your name is Obu? Yes, sir. Your last name is Obu? Yes, sir. Obu? Yeah, my name is Obu Obu. Should ask him what his middle name is. Oh, yeah. Oh, middle name. You don't know how ready I am. 你们听得懂吗？哎，不行，他会骂脏话，他会骂脏话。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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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哎，我想问，请问有人有看到黑流星的踪迹吗？我上个礼拜就想问了，但是为什么流星不见了？他是不是最近很忙？欧布不是超能力霸王吗？啊，不就是奥特曼吗？奥特曼就是超能力霸王啊。六六晚安。阿萧，阿萧决定神推了品涵。阿萧是什么时候决定的？喂，不是阿萧之前就是推品涵了吗？一直标记一直刷。好的，谢谢直播。哎，不可以。那你不是生面吗？子阳，哎哎哎，啊，子阳不是一开始啊啊啊吗？今天是什么神奇的打扮？今天是不二家。晚安，什么真的什么被点名了？谁有啊？没有看到哎，没关系，明明也会等等等等等等，是我跟不上我的话题了吗？今天是不二家收马尾造型，真的被点名了，被谁点名了？有看到黑流星？哎，流星嘞？黑流星上次有来啊，只是留言都说累了去休息啊，我怎么上次没有救到他的感觉？有看到黑流星，可是他今天还没有来，他今天还没有出现。傲娇，傲娇，阿里嘎多，傲娇 ，no love love love， 你是不是赖群擦眼线？我想一下，我有没有擦眼线？我的眼线在哪里？眼线，擦眼线，是这种擦吗？等一下，你要黑色的还是棕色的？什么东西赖群擦眼线？你说你们的赖群吗？噔噔噔噔噔，眼线笔又不能擦，你想要怎？不是，等等，为什么歪歪的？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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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佩克娃娃，佩克就是。你家也王一家附身了，我也喜欢夏日祭典呢，可爱呀，可爱！室外季节冰了，你有头绪吗？嗯，我怎么会知道？是你在开车？喂，等一下，为什么会提到赖群？刚刚是发生什么事？你们在聊什么？你的眉笔也拿一下啊！哎，我的眉笔跟眼线长得很像。得体晚安，面面戳我。我的眉笔在哪里啊？我为什么变成介绍了我的眉笔跟眼线笔？你们猜出来谁是谁了吗？说你会点名，所以我是面面玩点名，好冷哦，子敬，在马西达。我不知道你们的左边是哪边，你们的左边，你们的左边。You yaku ma la la kimi oshi ne ye ye koe da se。哦，戒指是左边，那它是眉笔哦。没有戴森的那边，没有戴森的话，没有戴森。戴森在那边，那没有戴森那边是这边啊，那这样就对了。比较圆是怎样？都一样圆。你在的那边，左心房，左心房你在哪里？我找不到你。明文，扎卡晚安，扎卡很扎。哎呦，我把什么弄倒？大家的 echo。
した。他卡不砸，他是忠诚的酱油。那 love love 君に推し，那夜夜声出せ。love love love 君に推し，那夜夜大好き。没有，扎卡没有说过他是酱油，但是我等一下，谢谢 Martin。等他，这为什么在我第十扎卡的时候突然出现了应援？谢谢 Martin。一瓦 Maybe， 好好笑。等一下，我要玩这个歌。Maybe Maybe， 对不起，好烂啊！今天不止一个圆加头发，就三个圆了。这样是几个圆？哎，一个、两个、三个、四个、四个、五个、五个再加上，要怎么样可以变一个大圆？好像没有办法变一个大圆。不行，人家通常都是最大圈还有一个圆，那我看起来要怎么样才能有第六个圆呢？第六个圆在哪里？五个五饼是什么东西？这个饼干才不好笑。比人比人比人，噔噔噔噔噔噔噔，你们才圆呢，你肚子才圆，你圆什么圆？你现在肥啊？你现在是不想只是扎，你还想圆了是不是？你这个圆卡。今天是冷笑话大赛吗？我怎么知道为什么今天这么冷？虽然我开了冷气，但是也不代表今天要这么冷，对吧？Hello， 小雨娟娟，我也觉得不要比鱼的好笑好不好 ？Hello， 胖冬瓜，再看你肚子太圆。じゃいました。天使に会えるかな？会えるよね？谢谢阿纯纯，谢谢富文哥，谢谢咪。谢谢萨库拉桑。柚子。君推し，谢谢 DJ Y。声出せ。Love love love， 君推し。ねねねだ。可恶，人家是秋 ski， 我只有呆 ski， 还不够喜欢。有几个圆要看个人。要看个人眼睛的造化。我看起来哪有圆？我没有，我是三角形的，我是三角形。大家好，我是三角形的眼。纯路人什么第一次来看？谢谢阿米，还有雪中神速，神速溜去哪里？纯路人第一次来看，觉得主播好可爱。七七，你知道吗？我帮我一个粉丝取名叫孙七七耶。你有哥哥，你母有哥哥，我也有发现你母有哥哥哎。谢谢阿法的母亲节卡片 ，Happy Mother's Day。一直摸，我看上，儿子哎，我忘记他们都讲什么。一直摸，ありがとう，一直摸，お疲れ様でした。不对，一直摸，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吗？他们都讲就是。母の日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这样是不是很奇怪啊？会直接讲母亲节恭喜吗？好像不会，对不对？扎卡木有哥哥，太生气了！谢谢小爱的荧光棒。Hello， 一努一努一努，三个哥哥。扎卡，你不要以为你送礼物送到升级，我就会原谅你没有哥哥这件事情哦。Hello 八五九 ，Hello 红烧。红烧茄子 ，Hello， 红烧断掉的香蕉。我不接受你的 love。可以，可是你刚刚念的好快，没有感觉，没有感恩的感觉。いつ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いつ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母の
おめでとうございます。あ、そう。有问题吗？李佳丽已经第四次跳通知了。啊，还是他发影片了。晚安呐，你只给的呢？小李不够的，你有60级了。我跟你讲，我到现在还没有抽到战术前级，我已经。我跟你讲，我已经用各式各样人的手，我用 Mina 的手也抽过了，印象中我拿雨林的手也抽过了，小慧的手也抽过了，全部都没有战术前级，我是不是差思雅的手了？思雅，我想要抽到私心的你，是什么斩断了我们之间的缘分？为什么我都没有抽到？为什么？谁的手最香？应该是我的。哎，我抽到3只哎，但是泳装没有半只。哼，我，我一开始抽泳装也觉得好可怕哦。我发现，就这只账号的几率为什么莫名其妙的很低呢？下一次限定词就会歪出来了，所以我要努力去抽限定词才会出现战术前级，对不对？我要直接抓真称基本人来抽。栗子发放下偶包的限动 tag 你啊，那一定是因为我们之间甜蜜而浪漫的小故事，对吧？我就知道，大家一定很好奇我们之间发生了什么浪漫的爱恨情仇，以及感情的纠葛，就像蓝色蜘蛛网般缠绵不断。那是我跟他曾经浪漫的爱情故事。黑曜石，你为什么现在才来？你说，我还以为你失踪了。重播3次，他到底要吐槽我什么？浪漫图景，好了，说来你 stop， 你不要再说来 Duke 喽。算了，一张票抵过50只。虽然可以先到现场版的朱诺，但是你不爱朱诺了吗？我就像我爱的千机一般，我还是抽不到他。睡过腻了，我没有腻啦。骷髅好哟好哟，记得回来哦。像蓝色蜘蛛网会变成惨剧吧？哈，我不知道蓝色蜘蛛网的结局，我当初是真的没有看完啦。还有什么玫瑰同灵眼，对不对？为什么偏偏这句被看到？孙雷刚流了很多吗？可恶！为什么看到浪漫途径，眼睛就自动停下来了？咦，你怎么知道？嘿，你不来我当然知道啊，不然还有谁知道？我可是好好的都查你们的情哦。那个没有结局吧？蓝色蜘蛛网没有结局吧？那为什么是悲剧？哎，一局一局的故事吗？我根本就不记得蓝色蜘蛛网当时讲什么了，我就没有拉拉链的福气了。哪一张可以拉拉链？我都会好好查询好吗？你们在那边现场版朱诺可以照旧回忆我。嘿，你太早说这种话了。最近身体不太好，很早就去睡了啊。夏天呢，正值那个身体要很好的时候，好吧？那流星最近要记得啊，最近在家要做什么运动会比较健康呢？流星最近是不是很忙啊 ？Hello， 标了我4次的例子，你害我好奇心蠢蠢欲动，超级想要关直播去看你标了我什么。但是呢，因为已经睡。
因为已经曾经跟你一起进入梦乡过了，我相信我们的心之间是连在一起的。不求这一时之间的看到你的限动，所以我决定再忍一个小时。不敢客观客观在哪里？睡睡什么睡？嗨，杨雄，谁扎？我才没有扎，好不好？我哎，白演员，你在说什么？哎，以上你的言论属于那个，就是杂志里不是都会想什么设计对白吗？哈，等一下，李佳丽，你这个渣女，太绿了啊！我好难过，他太过分了。肉做的，你离开是我心里的。我被伤到了，我都不爱你了。你自己在那边抛情侣鞋、情侣尾戒，然后我又不能抛你睡在我旁边的照片。是谁不爱谁？是谁说他要去？若不是你突然闯进我生活，我怎会把放任了？爱我的话你都说，爱我的事，爱我的事你不做。我的躯壳，面面太激动会说愚人语啊！我李大姨，我李大姨，我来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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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只剩绿色，大家很期待看到李佳丽的睡颜是吗？她刚刚已经做出了一件非常不得了的事情了，她现在可能已经没有办法挽留我了，怎么办？挽留不了我的小手手，哎，有人标无机会是吗？啊！涛哥，你刚刚有没有啊？你刚还没进来，你有没有看到李佳丽说了什么？要去睡觉了，不知道为什么常常头痛头晕。那我觉得你应该是最近太忙，压力太大了。如果作息再不正常的话，身体会更不健康哦。所以你还是赶快去睡觉好了，流星。谢谢阿法，谢流星，你先去睡觉，我先去骑一圈再回来。不是唱给小慧，是唱给李佳丽。中暑，今天昨天比较热，今天跟前天还好。今天工作，今天栗子是下午5点直播吧。Hello， 小瑞。我决定了，我下次直播要穿的绿绿的。哎，我没有要乱立 flag 的意思。今天台北蛮凉的啊，今天比昨天凉很多啦，昨天真的太热了。晚安晚安，流星晚安。昨天大家练完舞之后，全身黏到不行，超恶心的，好难过。哎，我知道了，那我下次要跟李佳丽拍一张 dress code， 我们下次练舞全身绿。哎，我好像没有绿色的衣服哎，怎么办？我要为了李佳丽去买一件绿色的衣服，跟她 dress code， 很绿很绿，穿绿色会跟史瑞克一样吧？先别。哎，我想想哦，七七被露露绿，佳丽跟伯乐是不是还蛮情有独钟的？他们有很绿吗？好像还好，对不对？他们好像不太绿哎。Hello， 好大一把枪，欢迎回来。没有，糟糕，居然出了一对。本丸荞麦面绿色版，大家好，我们是加了政治，现在加香菜，我怕大家不太吃，加芹菜我也绝对不吃，还可以加什么菜？我们是加了花椰菜之后的荞麦
粉丸强大，谢谢布丁宝贝小周。我好像没有准备水水耶，我可能现在喝不了水水，因为我没有准备杯子。可是要准备杯子的话，我还要去洗杯子，有点太麻烦了。栗子越来越亮了 ，Hello， 圈晚安啊！把栗子抢过来，有没有什么是抢过来的歌？阿丽，TTP logo 要改绿色了 ，TP 变成就了一个那个，我记得阿丽前几天 po 了一张限动，对不对？他说非常抱歉，那个佳丽前辈。我要把波乐前辈带走了。绿妖精，绿妖精，天竺可爱滚竹瓶。对不起，我不是故意打歌的。我觉得乱源的中心是绕绕。哎，大家有昨天看到那个吗？你恋爱了吗？恋爱 ing 改变 ing 心情就像是。坐上一台反射机，恋爱 ing， 我不会唱了，呵呵呵，我果然比较会唱绿色的歌。恋爱 ing， 恋爱 ing， 好像没有女生版的，应该只有五月天的原版对吧？关系好复杂哦，比学测还难。有没有比学测难？你应该要让李佳丽听听看。口技比如，口技比，我忘记触怎么念了。所以是想触碰嘴唇吗？还是 les 嗯，咪。对，应该是被还是碰？想啊，是想碰还是被碰？死，口技比如 phrase， 扎卡拜，扎卡拜，看来下次扎卡就进不了栗子的直播间了。那我也要一起吗？杜绝乱源。哎，不行不行，扎卡不走心不走心，我们不走心哦。我虽然总是说你渣，虽然总是说你圆，但是我知道栗子还是爱你的，两者无关。也熬得发好干也没关系，陪你逛街逛穿遍拼组也没关系，超感谢你让我重生整个 ORZ， 让我重新认识 LOVA。 恋爱 ING happy ING， 心情就像是坐上一台反射机，恋爱 ING 改变 ING， 改变了黄昏黎明，有你的心跳都不行。佳丽想申请去看一下本了，是空气但是好温柔，胜过了空气，等等哦，我几百夜里在就一等初中分到了空气，你就是维他命。算了，我不大费周章了，反正留不住的就是留不住了，栗子掰，我就算不批准又能怎么样呢？再见，去看吧啦啦！哎，你有没有断钩？不要断钩哦，还不快去，还不快去！栗子掰，一直走心，一直爽，一直走心，一直爽，我就绿，栗子拜拜 ，goodbye。又按到截图了，吓死我 ！Hello， 谢谢玉珍，谢谢傻姑娘嫂，谢谢企鹅，谢谢阿尔法。阿尔法这种时候送个白气球似的安慰我吗？栗子白，好，我待会是真的认真下播要去看一下现实动态，它到底标了我什么。没有人跟我剧透啊，我问了这么久也没有人跟我剧透，我知道是 PO 放下我包，但我不知道他想要什么改变 ING。
事做上，一开始设计恋爱 ing， 改变 ing， 黄昏黎明有你都心跳到不行。Hello， 宁晚安，宁，我已经有一次没有见到你了。ing。ありがとうじゃん。告白有没有什么叫告白的歌啊？哎，有私奔到月球，哎，我可以跟大家私奔。是个心狠又手辣的小丑。谢谢富贵哥，我嘛今嘛尴尬就甘心哎。绑架我的双手，机车后座的我，吹着风逃离了平庸。天天有物是一人在错过，多幸运有你一起看星星，在争宠你一刻，不再问为什么，不再去猜测心和心有什么不同。一二三牵着手，四五六我不会卷舌哎，牵挂着我们私奔到月球，让双脚去腾空，让我们去感受那无忧的真空，那月色纯真的感动。为什么大舌头？我谢谢本安妹子，谢谢七儿，谢谢三酷蓝色，我刚刚一直在耶，可是你，我刚没有跟你打到招呼，对吧？而且我上次你有来吗？可是你没有过过啊，怎么办？糟糕了！我现在我不可以纠结，我不可以纠结于勾勾。我跟你讲，勾勾乃身外之物，我们是不可以轻易的妥协。就轻易的就被他打败的，我们的情感不会因为一个勾勾，好像会。谢谢，我是 Hero。什么线没雷不爆？有一点点卡，哇，断钩，勾勾如浮云，真的有点卡吗？可是我这边看起来好像很顺，好像很顺。差点接下飞机里，按下飞机礼物。什么飞机？造飞机，造飞机，飞到青草地。蹲下来，蹲下来，哎，我不会唱了。秀泽，酷爱羊奶，哎，有真的有断的吗？大家都重进哎，所以现在荡荡吗 ？Really 荡荡，被勾勾束缚住了，可以断勾了。不对，这是分身账，没有勾勾，你还敢说？断了就重新集，我跟你讲，我体验过重新集的痛苦，我觉得断钩真的好痛苦哦。人千万不要有收集癖好吗？要么就不要钩，不行，我们做人不能这样。我也不小心断钩过。像夜空的瞳孔，静静凝视的我和我们扰攘的星球。可以理解，当你很久没跟我打招呼是真的，没关系。有人说太快，我可以理解。没事，你，好多你跟我的在一二三，牵着手，四五六，抬起头，不是你腻了，哈哈，小海回来。到月球，让双脚去等候，让我们去感受。哎呦，我觉得我应该是真的蛮长没有看到大家，就没办法一个一个打招呼。但是我有看到的，我都会尽量打。多扑奇，但是就是那个本台的留言，就像是。有没有什么游特别快的鱼啊？啊，白驹过隙好像不是好的成语，对不对？白驹过隙是拿来形容什么？我有点忘记了。
真的我很好，你别再说了，糟糕，这种时候就像这黄河入海流，欲穷千里目，还更上一层楼，和鲑鱼逆流而上。通常这种时候被安慰就会回答我没事，我很好，然后那个两行泪就会，我看一下，那个两行泪它就会，哎呦，它就会，就这样子就滴下来了。我没事，我觉得很好，所以。别再说了，我都有看到你啊！大家不哭不哭，眼泪是珍珠，我们光速般的落泪。大家有感受到这是一种眼泪的升华？我已经进步到可以三秒落泪了。啊！你我开玩笑的啦！第一次有人看到现场点药水了。我们还没有开机啊，应该没关系吧？玉晚安，没故事哩，没个字，没关系，不会很在意，还能趁不注意继续跑，跑去哪里？没个字，不哭不哭，哭起来像猪，我是猪啊，我还有猪妈妈。四五六。我猜妹妹看不到这则留言，我看不到。结果大家都不在意，反而变得我很在意。好、哦，不在意不在意。Hello 小魔方，麦克猪，麦克猪，我发现麦克猪念起来也很像猪，我们是同一种品种的吗？牵挂着我们私奔到月球，让双脚去感受。香泡也已经被标记了，对，你们每个人都黑黑的，不要在意，再唱一次。Maybe, mayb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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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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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好废、哦，为什么今天要这么冷呢？谢谢小飞鸟的猪，谢谢小据点的追踪，你是第几次追踪来着喽？Maybe， 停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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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本王晚安啦、啊！西恩，你是小波波，不是黑的。哎，也有，车车也都有出黑色款，好不好？你可以当黑波波啊。我只是来旁听的，怎么感觉越来越黑了？我们这边是听起来很像黑店哎。Maybe, maybe。成长一波了没有啊？因为我如果坐着的话，吊带会一直呈现一个很奇怪的状态，所以我决定让它这样子。我就是抓一个造型，感觉好像走在时尚尖端。还好应该没有黑色的香菜，我们可以拿去酱油里沾一沾。
我是故意这样穿的，我是故意的，我是故意。这是一种造型，这是一种 fashion。再往前会不是我有一点溜肩，然后我的双肩包跟我之前有发现动说，我只要背后背包，我的肩带就一定会往下，就是两边会掉，然后我就很生气。Maybe maybe， 我好像只会这首这句。孩子不懂，这才不是造型。快点，我要召唤女孩子。请问有没有女孩子这样 ？Hello， 各位女孩子们，是时候争气一波了。这是不是造型？这就是造型。你还会眼线笔啊？对，我还会擦眼线。我还会在酱油之中擦眼线呢。你们会吗？我刚从泰国回来算吗？那阿尔法你还差，你就差加入后街女孩了，请加入后街少女，跟我们一起成为少女偶像吧。是造型不平衡的美，是不是？我们现在就是追求，人家说美术要追求平衡，但是现代的潮流就是要打破以前的观点，让我们找到一个新的新的时尚尖端。暗黑料理吗？加了眉笔，可是我的眉笔也是棕色的哟，你们介意被染棕吗？昨天母亲节有没有跟妈妈一起出去玩？昨天是个忙碌的一天，我妈妈被逼迫的陪我劳动服务了一波。看头发就知道平衡了，对，今天有点追求平衡了，但是他看起来很不满意，感觉我的头发也很希望自己能够走在时尚尖端，所以他还是自己凹了一个造型。何恩姐，时尚浪潮的前面的沙滩上，所以就说前浪，长江后浪推前浪，前浪沙滩上。太感慨了，这么实际的名言还是不能说出来比较好。庄子说无用之用，是为大用。我相信庄子一定有别的意欲在里其中。你说扫小强吗？后来发现好像不是小强。但是我想要问大家一个问题，就是听我神奇的面霸说，他觉得看起来应该比较像水蚁，可是水蚁如果不开窗的状态也会跑进来吗？为什么会啊？就是你们知道我以前住基隆的时候，然后国中曾经被派到打扫窗台，然后就是基隆比较容易下雨嘛，然后下雨完之后第二天水蚁就会全部，因为水蚁好像我记得生命只有一天而已，所以第二天开始它就会开始掉翅膀，然后接下来就四脚朝天啊啊啊啊。然后那个时候我就是负责白蚁，不是白蚁耶，白蚁是吃木头啊，有光就会跑进来。飞来一下，李佳丽，李佳丽，我想你是，我想你是爱我的，我猜你也舍不得。我想一下那首歌怎么，我想你是爱我的。好吧，那这首歌也可以，我找不到那一首歌，所以我只好对你唱这首。不仅仅是喜欢，我想要的答案，这样逻辑落你让我很抓狂，很。只是不是吃木头的白蚁，所以它也叫白蚁哦。可是我不懂，就是我明明他进来的那个时段，我应该不在房间，也没有开灯，然后也没有开窗啊。啊，隐翅虫我知道，隐翅虫比较大只，应该不是。
你吃虫的身体很大，超级超级恶心。我没有爱玉粒子啊，我是这首歌是送给他。你家窗户是亲密窗不是？不是啊，一般窗户。不仅仅是喜欢。我知道隐翅虫的伤口会整个蹦起来，就是会肿得很像水泡，很大。看见吗？不仅仅是喜欢，想拥抱很很远的地方，看阳光在路上洒下了浪漫，对你表白吧。某面不是说十点关吗？我糟糕了，我这样都不十点关，是不是很不守信用？那我现在就关，我现在就关。夏天到了，各虫出没。我还是喜欢秋天，除了是秋天，除了是秋，我是面面世界的时间，现在还没十点，好不好？现在才九点半。晚安，我要你留恋我在你身旁，爱我像我爱你一样。你知道我对你不仅仅是喜欢，你眼中却没有我想要的答案。这首歌叫不仅仅是喜欢，很抓狂。现在开始念榜应该也到23点了，没事没事，稳定加班起来。我是一个做事这么拖的人吗？好像是。你要关了，我就提早去刷滑动。哎，活动还有10天吧。Hello 菜，应该是云章吗？对你表白吧。哎，大家现在是有志一同的回答四哦。没办法拿3个小时的60英子，对，8点才有吧。10点是明天早上，才不是明天早上。打20000了，我好像才打了几千多而已，非常抱歉。屈原都投胎了，你那宝还在念？哎，啊，我吃粽子也吃得很开心。Hello， 据点。糟糕，三七七，你这是称赞我吗？我刚是念对了吗？虽然最近才正式加入，但是是的。你们不懂面面的时间轴好不好？你们是不是都，你们还不够了解我？哒啦哒哒，人好晚安啦。好吧，已经15分了。我喜欢你的眼睛，你的睫毛，你的冷傲。哎，我突然想到一件事情，我今天还没有工伤，对不对？就是啊，就是啊，就是啊，就是。大家，那个，大家看完放下我包之后，请务必要记得多多留言，多多留言，多多留言，你们留言嘛，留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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嘛，因为。我跟你讲，为了稳定我们的收视率，我们要让大家看见我们的成果。哎，不好笑也要说好笑。哇，嗯嗯嗯嗯，我怎么哎我啊嗯嗯，为什么这么突然被戳了？我好像看完没留言，那还不赶快去留言？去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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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们下次应该对啊，留言在 YT 上面。要让就是让就是让大家有进步的动力，也不是，就是我想看大家的想法，就是如果很好笑回我很好笑也可以。哇，还有还有还有，大家有追踪抖音了吗？大家是不是应该有发现我们最近的小小计划？谢谢苦味羊奶，就
就是呢，之后我们官方的 AKB48 Team TP 的 TikTok 会陆续的更新我们成员的影片，所以希望大家未来如果有看到某一条面在 TikTok 上面的话，也可以帮我按爱心，然后分享出去，然后会留言。虽然说我会先在 IG 跟大家提示已经上市了，然后大概第二天第三天才会在 IG 上面更新影片，所以希望大家先去抖音看一波哦。我是为了你们才去抖音的，我也是为了我们才去抖音的。啊，我是为了你们才去抖音的，是为了你们。对，这次是哎编法教学。哎呦，你为什么叫了？我等雨露又露露的抖音有追踪了，你好棒哦。不知道为什么都不会跳通知，你说抖音的那个吗？可是我记得我就算关了通知也会显示那个跳有几则新的那个，就是它不会显示出来，可是你在抖音的 APP 右上角会有数字，如果要开通知的话，每一只手机设定可能不一样，你去抖音里面开通知设定，然后如果你没办法开的话，他应该会告诉你要去手机的哪里设定。因为我记得有的时候一开始下载的时候，如果按不通知的话，好像就不会有之类的吧。晚安啊，中甲都有做了，原本有看抖音，看到你们开了，就更开始认真追了。你很棒，放心吧，我们之后一定会越更新越勇。我还在想要怎么玩，我以前就看，我很久以前就玩过一次，但是那个时候抖音很流行跳舞，但是我是一个当时是一个极度不会跳舞的孩子，所以我只拍过一次，但是那一次应该有让大家看到，在前平台有拍过一次，就是什么 Oh my god 我已经爱上他，时间这么大，Oh my god 我已经爱上他，天啊，这首歌是不是已经有点年代了？爱的就是你，我好像不会跳了，我应该不会跳了。两年前了吧，抖音的音乐都会爆。啊，通知很不及时怎么办？那你等我通知你，你等我 IG 通知你。亲爱的，在我心里没人比你更美丽，像清唱哆瑞咪为你谱下一段旋律，让星星揭开童话故事中的谜底。 Oh my god 我已经爱上他，真实的表达魔法，街上溜溜达达还是不想回家，爆米花哦，每分每秒都想和你通电话，飞到大热天的下次再等喝奶咖，咖怎么喝奶咖？爱呀爱呀，就是你可爱女孩，天上星星我为你摘，所有装饰我来，所有账单我来买，晒晒帽子一起歪歪的，全世界我只爱你一个，永不掩盖。天空就会放晴，公主和王子剧情害你哭红了眼睛，六合彩你总赢点，双人份冰淇淋，让所有情敌胆怯，比谁拳头更硬。Oh my。我陪你左右，不想小某某，怎么办？要比拳头硬度，我可能不会赢。可是我可以比开瓶，我超会开瓶的。我是说开水，就是那个转那个瓶盖。爱爱爱，就是你可爱女孩，天上星星我为你摘，所有账单我来买。哦，爱爱爱，甩甩帽子一起歪歪戴。
全世界我只爱你一个，永不掩盖。那个啦嘛，我突然忘记那个叫什么，那个一般的宝特瓶。这就是所谓直播要吃银杏的概念吗？我是很会开宝特瓶，对吧？宝特瓶，对，宝特瓶。天哪，我的脑袋！也别装可怜虫，陷入迷宫，惊恐时空看作迷踪。喜欢你说，滴啦滴啦，就已不想你。你可爱女孩，天上星星我为你摘，所有掌声我来拿，我无爱泪也甩甩，帽子一起歪歪戴。Lingo， 欢迎回来。瓦鲁瓦鲁 AB， 瓦鲁 AB， 哎。我突然忘记吃醋的。吃醋的日文是什么？我的，吃醋的日文是什么？吃醋的日文是，啊，ヤキモチ，哦，嘟嘟嘟嘟嘟嘟嘟，ヤキモチ，ヤキモチ ，Hello， 被治好的果树，被治好的牛，哎。为什么是牛啊？ヤキモチ，哎，那跟瓦鲁没有关系。那为什么是瓦鲁？是瓦鲁吗？什么？吃醋是小慧？他没有，他都不吃醋的嘞。Hello， 默默，那一定是因为我很乖，我没什么好给他吃醋的。很会开瓶盖，但我记得生日会水水不太好开。生日会水水我可是开的顺的嘞，应该吧？我记得。我记得我是没有轻易的被生日会水水而卡关。刚刚柏林动身治好了岛上一个生病长胡子的牛。果树，你为什么知道波乐乐的岛？你为什么上岛了 ？Hello， 翠贝宝家族，我也是翠贝宝家族的一员哦。顺义晚安。哎，上一次来我这边的翠贝宝家族是你吗？坏虾。焼きもちを焼く？为什么是焼きもちを焼く？焼きもちを焼く？好了，我们现在已经10:24了，对吧？但是刚刚有人提到小慧，就让我想到一件事情，他是打算断钩了，对吧？他这是打算断钩了吧？我是刚好长胡子又属牛而已，我属龙，我属龙。将青丘灰凉，白秋天。我记得他刚刚在忙啦，但是呢，我有一件事情要说，就是他刚刚回了我讯息，然后还跳了通知，但是他是不是忘记今天要直播啊？那我要顺便提醒大家，我这次的礼拜六直播改到礼拜五喽，就是礼拜五的晚上8点，因为礼拜六晚上有事情。礼拜五流浪一波啦！哎，我好像又快要打到时间了，对不对？我数到三，数到一，你不许胡闹。二，要保持微笑。三，看到惊喜要配合我紧身交。四五六，这首是什么？数到一，哎，有哎，我有查过。哦，原来是不许涂偷瞄。益生菌，哎，好乖哦！益生菌，你刚刚说会回来，就真的回来了，开心一波。跟李佳丽也是申请一下，去一下波乐台，然后就回来了，好开心哦。礼拜五超多人的，这次礼拜五吗？嗯嗯的晚上观台歌。杨雄，我属于你。请问一下，你们属什么？礼拜五
有雨喵跟阿潘都撞到时间吗？我是八点。有二十几个人直播，全团一半的人呢。你不是偷瞄，二要保持微笑，三看到惊喜要配合我轻声叫，四五六我会牵起你的手，老公我们会爱彼此一直到老。数到一你不是撒娇，二也许猜得到，三看到惊喜头上会冒金汤号，四五六快吻上我的耳朵，一生不够用，想和你在一起很久。我这周的时间都跟品涵撞，今天也是吗？哎，今天品涵也是这个时间吗？我刚刚一度想到什么要讲的，然后我忘记了。是这首歌吗？好像也不是这首歌。刚刚看到谁的留言？看来我要把2212232224，你属兔，礼拜五撞涵涵，怎么哇？大家真的。全团有一半的话，哦，遮到眼睛，什么东西？隐形眼镜吗？哎呦呦，你数数，数一数二数一你，说出生肖就会被知道年纪。刚刚有人说他还属龙，对不对？所以是大我12岁吗？没有，应该是隐形眼镜跑位了。没事，我还看得到你们。今天好忙，有佳丽、品涵、面面、思雅，有佳丽、品涵。死心都啊，这个时候呢，有多低就会让你们有多忙，所以希望大家低起来，要做过个充实的人生。谢谢飞远人，等等，杨雄小我12岁，所以应该是目前27岁是吗？充实的人生，你看不到我，你看不到我，你看不到我。好了，那我不管他喽，我应该要关播了。不行不行，隐形眼镜跑位是昨天太晚睡吧？那我经常有这样的状况呢，医生怎么办？我熬夜上瘾。这样下去不行不行，数羊数鸡数星星，一二三四五六七，数星数猪数大米，七六五四三二一，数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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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突然的惊醒，哎，我刚刚数到了几？数羊数鸡数星星，一二三四五六七，数星数猪数大米，七六五四三二一，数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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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突然的惊醒，哎，我刚刚数到了几？数星星听起来好想好想吃数星星哦，大家有吃过数星星吗？我现在讲话是不是已经有点语无伦次了？我要跟他讲，就是我要跟大家分享。不行，我的脑袋真的不在线上。不行，一不小心又太过清醒，这样下去不行不行。数羊数鸡数星星，一二三四五六七，数星数猪数大米，七六五四三二一，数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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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突然的惊醒，哦，我刚刚数到了几？数羊数鸡数星星，一二三四五六七，数星数猪数大米，七六五四三二一，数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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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突然的惊醒，哎，我刚刚数到了几？我不能睁开眼睛了。可以不戴隐形眼镜啊，只要戴眼镜就好。对对对，新眼镜，阿纯好厉害哦，怎么会记得我原本的眼镜长怎样？杨雄也好棒。哎，命你太过分了。
数着数着，突然的惊喜，啊，我刚刚数到了几？我没有抢到红包，是熬夜。可是熬夜是熬夜而已啊，不伤身体又不伤，真是可恶，无法领取什么眼镜好运。你们有发现这个眼镜应该很熟悉吗？它是，啊，好酷哦！我可以这样直播吗？呜，这样子是不是姐姐姐姐？念念姐姐，这次大家都会去握手会找念念姐姐吗？会吗？刚刚有人说好久没有看到我了，对吧？对吧？对吧？当，谁说我脸很圆？你看姐姐的脸也很圆呐，又不是只有我很圆。生气，你们太过分了！你们上次不是跟我姐姐说你们比较喜欢我吗？啊！啊！包子！哦，功夫主角回来了。结果我还是当包子，叮！哎呦，好尴尬！他回来了，他回来了，姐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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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回来了。哑铃，哎！那个字你也会调时间，啊，好的，那我要去点别的了。我要点什么？接下来居然是处处文哎，不行，我播处处文的话会伤到我自己，因为有人点了一个我，有人点了一个我的处处文，我才没有处处文呢。好了，那我要念榜喽。Uber E， 好了，帮我跟你姐姐说，我觉得她超可爱的。那我不可爱了吗？夏夏勋，好吧，算了算了，我收到了，勉勉强强接受。我喜欢你，偷偷告诉你，不要跟别人讲。哈，李尚俊，虽然你喜欢我，还是个秘密吗？好吧，我就喜欢偷偷摸摸。哎，推下去了，我再拖下去真的不行，我再拖下去就不行不行了，所以我要念榜喽，我要念榜喽。哎，我没有喜欢偷偷摸摸吧？谢谢益生菌，谢谢益生菌偷偷摸摸的告白气球，大家是不是都看不到看不到看不到啊？哎，有一首歌叫 You Can See Me， 我记得好像是周杰伦的。好了，那我要，欸，不是 John Cena， 不是 John Cena， 好了，不是 John Cena， 好吗？你不要给我出现 John Cena， 你给我一下周杰伦好不好？周杰伦，哦，是 Now You See Me 啦， I'm sorry， 不是 John Cena， 小梦，小梦晚安，好久不见。没有，我没有拉长时间了，我要念榜了，我要念榜了。小黑斑，我们怀念他。小猫好久不见，可是我要念榜了耶，对不起，照顾不到你了，我要开始喽。谢谢，我看到。婷真，婷真，你改名都改到我都不知道怎么叫你了。今天的第十名，哎呀呀呀呀！今天的第十名是我们的 Staff 蒙面侠吗？今天的第十名是我们的 Staff 蒙面侠，救救我的浩哥！
壁姐姐回来了。我忘记隔壁姐姐回来了，我还这么大声，我真是有点下戏精。今天地球梯是我，不是地球梯。我明天要考试吗？没有吧，我今天已经报告完了。还有明天最后一堂，明天是最后一个期中考试的上机考，所以对，明天是最后。我今天不用再背题目了。我为什么还要第九题呢？今天的第九名，晚安啦，小子，拜拜。扣，我刚刚要问，这样不会吵到姐姐吗？其实她从来没有跟我讲说我会吵到她，但是我还是很担心我会吵到她。今天的第九名就是我们爱吃荞麦面的水，耶、yeah!！谢谢勋成为我们今天的第九题。我到底为什么会念成第九题？哎，我看到周杰伦的公主病了。哦，为什么按到王菲啊？啊，好吧，王菲也可以。王菲比较 rock 吼。今天的第八名是，虽然说最近身体不太好，但是务必要好好休息。夏天正常来说应该是要活蹦乱跳的季节吼。所以不舒服就啊不行，我每次都只会说希望大家不舒服要多喝水多睡觉。请问要不舒服还可以做什么？我不舒服的时候只会多喝水多睡觉哎、欸。安慰，一定是今天第九题答错了，耿耿于怀。没有，我今天考的是报告，多看面面啊，哎。不行，他看到会睡着。哎，对，少吃刺激性的食物。Hello， 朱吉喽，那个面面属于刺激性食物。看面面治百病，请问一下，我是李时珍吗？看面吗？爱太美。Hello， 海鸥，好来来。一切尝试成年的累。好的，反正今天就是。希望他看了面面身体会像十八铜人一样非常好，然后还可以被点穴。我是李芬珍，我是面哪有失真，我很真好不好？我很真是真的真的，还可以搓还可以捏哦，你们捏捏看。不面面，你要安利你的护理师神哦。对啊，我今天忘记了一件大事，就是大家知道猴里戏吗？大家知道五月是猴里戏，有没有什么护士姐姐的歌啊？护士姐姐，护士，好像没有什么护士的歌，对不对？护士，小护士啊！五月天有一首歌叫《小护士》哎，小护士，五月天说阿法，你好棒哦！我才刚查到。明天刚好是护士节哦，对，就是明天。明天是我们的护士节，然后也在上哎，这个礼拜。上个礼拜跟大家推出了我们五月的生写真，就是为了庆祝护士节，也希望所有的护理师们能够在护士节有个愉快的一天。然后呢，在这里要偷偷的跟大家安利，我应该有照片，我有照片，这次的五月生写真。然后如果哎，其实我记得每一个颜色的护士服都有不同的，对不对？我记得是好像我突然讲不出专业名词，那个等我一下，我突然卡住。美容的护理师是有几种颜色，我记得护士服基本上有红、桃红、粉红跟纯白，对吧？然后，等一下，美少女战士，你是谁？
你是不是偷偷装了监视器？但是我放图片，你就会知道我是穿什么颜色的。跟护理科是世仇科系，为什么？医科跟护理师世仇的科系是什么？有五种颜色，可是基本上我没有特别去了解过。我想了解一下，因为我知道的就几个，因为我有几个朋友是读护校的五专，然后当初他在那个实习的时候就有选他要待哪一类。蓝色，还有蓝色护师服，噔噔噔噔，哎有哎，蓝色抗静电，护师多蓝色，我记得是那个吧。还有重点要进手术室的衣服要是绿色系的。哎呀，面面还在，我也很意外，面面还在。嗯，那粉色的是什么啊？还是我应该好好的，我找完资料下个礼拜跟你们科普一下。因为网络上现在清一色看得到的都只有写颜色，但是没有写适用于什么。护理师，豪哥，等等，为什么变成经验系分享？七月，露露咪欢迎，七月欢迎回来，露露咪晚安。餐饮科好是不是？九蛋辛苦了，感觉你积怨积了很久。粉色是儿科跟产科，粉色一般诊所都是啊。可是我记得我的朋友是走牙医，他好像是白色，是吗？因为那个朋友跟我同年同月同日生，然后我认识他的时候我简直惊呆了，然后我后来才知道原来他是读护专的，然后他跟我讲说他现在都在牙医实习，好像是穿白色的。白色大多，粉色是儿科产科，绿色是手术急诊室。哎，所以牙科到底是粉色还是白色？好，我决定了，我下个礼拜要科，不对，是这个礼拜，我这个礼拜我要跟大家科普一下什么颜色。护理师真的，我有在台大上班过，要追请三。等一下，我这里不是我爱红娘啦。诊所的都是看老板开心，没限定，所以大医院才有指定嘛。没关系，我下播就去问他牙科应该是穿什么颜色。我觉得我现在有严重的色盲。好的，我想跟大家推荐一波。在我还没发文之前，你不会知道我是穿什么颜色，但是大家可以期待一下哦。我上个月因为已经没有照片，已经误足很久了。我这个月会好好发照片的。等我安利你们吧。我这牙科是穿粉红色的。好的，没事。等我之后专业的见解。那我要继续喽，哦，我刚刚有没有帮老师拍手？第八名是我们的黑流星，谢谢流星，请务必好好休息，跟如果有体力的话，可以多少看一下面面。今天的第七名，是我们的秋娜娜，秋娜娜 ski days， 酷爱羊男。我每次都好喜欢那个苦味羊奶的 ID 哦，我现在喊他都喊 ID， 这样会不会很快？他会不会觉得我没有在叫他？晚安啊，李威，再哄晚安。是谁关播了？为什么大家都冲进来了？好了，我要继续。天天，欢迎回来。今天的第六名是五级的萨库拉桑的，萨库拉桑，阿里嘎多。就算只有一点点，龙鳞莫府跟爸爸，我机会。
我等很久了。呀、yeah, ，好棒哦！对不起，我心很累。阿陈松磊，耶、yeah, ，辛苦了，辛苦了！今天忙一波的小慧，每天都很忙的小慧，黑眼圈都出来的小慧。小慧赶一个末班车哎，小慧回家了吗？好了好了好了，那个宝刀哥就可以去睡觉了，快去睡觉，你已经快要没有休息时间了。我下次看到你，我觉得你整张脸可能都是黑眼圈了，怎么办？好的，今天的第五名就是我的，我要找歌，要开心的歌。有什么是可以叫黑眼圈走开的歌吗？睫毛弯弯，睫毛弯弯与黑眼圈无关。辛苦了，还在念呢。今天的第五名就是，希望玉安的睫毛就算不用用接的，都可以弯弯的。谢谢玉安。我这个梗会不会太烂？噔噔噔噔噔！哎，黑框眼镜很好哎，下次应该叫小慧戴眼镜，然后直接把黑眼圈遮掉，开心一波。那玉安，不要睫毛了，我们换眼镜吧。感动的都快要哭了，大家这么容易过敏的吗？你哪来带的？呀啦啦呼嘟嘟嘟嘟嘟。今天的第四名，傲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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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的眼镜掉到垃圾桶里了。傲娇。我想一下哦，我仅存的日文能力还可以讲什么呢？傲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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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的脑袋已经快要短路了，我现在不知道可以说什么，有人可以给我一句跟傲娇讲的话吗？超费，给过什么？给过什么说？给过できない。都哥是男生，我直接忘记女生了。女の子で愛してる，你就说今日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申し訳ございません。哎，我不能每次都直接讲，就都讲いつもありがとう。大好きです。ありがとう。对，我的眼镜掉自杀了，掉自杀是什么？我也不知道我为什么还在。娃娃的表情啊，我还没吹走，傲娇，哇！ありがとう，万金油。今天加班吗？因为我在等人，我在等末班车，我在宝沟，没有，我想要多见大家一点。虽然我觉得我今天有一点呛呛的，好，我待会念完榜跟你们讲为什么今天呛呛的。我今天真是，我很怀疑人生。今天的第三名太大声了，不是第三名太大声了，我是说黑框眼镜太大声了。今天的第三名就是我们的。豆姐，富贵哥，富贵哥，像他的黑框眼镜，哇，谢谢富贵哥，嘟嘟嘟噜嘟嘟嘟嘟噜嘟嘟。今天只有你打节拍耶，真的吗？我每天都打节拍了。为什么我是斗鸡眼？因为我突然很想斗鸡眼。谢谢富伟哥，富
傅伟哥，傅伟哥，傅伟哥，那你过敏了吗？不行，我今天脑袋真的超钝的，我已经不知道我在讲什么了呀。今天的第二名，今天的第二名就是Shopping cream， 他爱喝 lemon tea， 早上是新会的一点点鼻音，他一股 seventeen 平衡感很差劲，哎呀，这个心令人捉摸不定。像他的黑框眼镜，今天的第一名，今天的第一名很努力在帮我瘦小脸呢。今天的第一名，他在，他居然这样踩我的点，谢谢本月。我这样看起来脸有小一圈吗？耶！啊，噔！谢谢白演员，预备开始。我没有办法再，我没有办法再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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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哈哈！我跟你讲，这造型是需要兼顾的，我不能轻易的放下我脸很小的一个特效，所以我要走一个很瘦的部分。傅伟哥，你看一下我这样是不是就脱离那个球类了？脸大到要加脚架，谢谢大家。我需要兼顾一下，谢谢曲。可能撑住了会从后面跑出来，我就是要把它往后挤，反正你们只看到前面而已。见一波，谢谢切尔诺，我抬不远，抬不远，抬不远。好了，我要跟你们讲为什么，因为我今天早上其实是早八，但是我记错了，我以为是早十，然后嘴巴相对变大是怎样？那我要这样是不是？反正就是呢，我今天原本其实是走的，但是我以为走时，然后结果今天又报告，然后我们是团体报告，然后结果大家就是我们已经讨论，就是做的差不多了，就已经做完了，可是我是负责上台报告的，然后结果我今天就记错时间，然后可是我昨天晚上已经读过最终版的 PPT 跟我们的 Word 档的稿，然后我就想说好吧，我先大致记一下，明天早起一点我来确定我要讲些什么补充什么的，然后我就想说啊，好的，我就很开心，我就设了一个早上八点的闹钟，我想说哦，此生太真的是我没有在上课前两个小时就起来过，真的是超棒的耶，然后我就想说哦，好吧，那我真的是很有准备时间，然后我就早上八点起来，然后我就拿着我的手机躺在床上，然后正在看我的报告，然后结果我同学又突然打电话过来就说喂你醒了吗，我就说啊啊什么什么，为什么突然这样问，我就说怎么了，然后他就说诶那个我们是第四个报告的，你还有时间，我就想说哈第四个报告的，等等今天是早八还是早十，然后他就说哦今天早八啊，然后我就哈然后我就冲出门了，嗯，谢谢大家，于是我完美的报告完毕， carry boy， 耶，有惊无险，有惊无险，有惊无险，差点聚聚，谢天谢地，我们是第四个报告的，我真的直接跳起来，我整个人跳起来，然后我就开始狂冲猛冲，我连动漫里面吃的吐司跑转角都没有做到，我直接冲，可惜可恨，可惜可恨，我又踩到雷包，跟小辉一样赶上末班车，没报告到明年当学妹，差点就要跳湖道歉，真的。
可是我们就是啊，真的是太恐怖了。而且我后来转头一问，我就说那个大家，如果我真的没有到的话，是不是也没有人可以帮我 carry 一下？然后他们就。谢谢。啊！差点拒绝。还好，对，所以今天我全身都是一个紧绷的状态，所以变得我一直很想睡，一直很想睡。而且我昨天晚上读他们的 PPT 读到2点多，然后就想说应该差不多了吧。哦，真是还好昨天有看到2点多，不然今天怎么办？太好了。我没有害到人，真是太好了。我才没有放松，我下午还有课啊，然后才没有梗，一点都没有梗，益生菌。我刚刚还原了一段漫画剧情，直接一个漫画情节。好了，我要睡觉了。做 PPT 的人一定可以上台报告，没有，因为我们那个是做一个，它是有点像做一个企划，所以很多很多。奇奇怪怪的东西，同整的人可能可以帮忙，但是反正就是人家都有做同整了，然后当然就是我负责报告，我就是要做好我的 part。我就在 pose 的绝望感也太重。谢谢雾婷，雾婷我就烂。谢谢大家，我应该不雷吧？我不雷哦，再往前飞，救命！好的，谢谢大家，这就是我今天很悲惨很悲惨的大学生活故事。大家晚安，谢谢小易。退选时间，我不知道。晚安，拜拜。隔壁学姐辛苦了。哇、同伴很煎熬，没有，他们好像很老神在在，太相信我了，请大家不要这么相信我好吗？好了好了，我们礼拜五晚上8点见咯，拜拜拜拜，阿奇拉三万，拜拜，相信我之术。我就是 baby 面之助，拜托，礼拜五见喽。